欢迎收看可乐姐姐讲故事。嗨，亲爱的宝贝，晚上好。今天可乐姐姐为大家带来一个非常感人的绘本故事。故事的名字是《机器人心里的蓝鸟》。这只蓝鸟怎么会跑到机器人的心里呢？机器人还能动吗？我们一起去听听故事吧。从前有一个机器人，他的心坏了，修理工使劲地修理它，还是没有用。他被送到了这里，和一些旧机器堆在一块儿。他试着跟他们说话。他说：喂，你们知道吗？我的心坏了。可是那些机器人并没有回答。他躺了下来，望着天空。他躺在那里，度过了长长的黑夜和没有意思的白天。他躺在那里，不断地被秋天的雨淋湿。他躺在那里，经历了冬天的第一场雪。有一天，一只蓝色的小鸟顶着寒风飞了过来，停在了他的肩膀上。小鸟，你来这里做什么？他说：我要飞去南方。他虚弱地说：那里有暖暖的阳光，可是我现在又冷又累，恐怕再也去不了了。我想你一定不想待在这里吧？机器人说。像我一样变成一个废物。蓝色小鸟一直发抖，没有说话。我的新房现在是空的。他温柔地说：如果你愿意，可以睡在里头。蓝色小鸟爬进了机器人的新房里睡觉。机器人望着外面的夜晚，惊讶地感受到自己有一颗温暖、活跃、跳动的心。每次蓝色小鸟震动翅膀的时候，他觉得自己的心好像也在颤动。第二天早上，他的心门打开了，蓝色小鸟放声歌唱，甜美轻快的声音在冰冷的空气里传送。我的心以前只会滴答滴答地响，机器人说，现在它会唱歌了。蓝色小鸟在空中飞了一小圈，机器人觉得他的心也在飞翔，还发出咯吱咯吱的声音。他抬起脚，叮叮当当，叮叮当当地跳起舞来。我好希望一直住在你的新房里。蓝色小鸟说，如果我继续留在这里，一定会冻死的。冬天很快就要来了，我还有很长的路要走，可是我不知道还有没有劲儿。他停在他的手上，难过地说：让我带你去吧。机器人说：我把你放在新房里带着走，你不会挨冷受冻，也不会让风吹到。他把蓝色小鸟放进新房里，越过荒凉的冰雪大地，登上高耸险峻的大山，穿过风雪的浓雾。他已经非常累了，每走一步，他的关节都会发出吱嘎声。终于走到阳光温暖的地方，他打开心门，蓝色小鸟飞了出来。小鸟唱个不停，并且一直呢喃：谢谢，谢谢，
机器人朝他伸出手臂，可是再也没办法向前走一步，他的力气全部用完了。把我的心房当作你的家吧。他越说声越小，最后垂下了头。蓝色小鸟一直住在机器人的心房里，机器人仍然站在那里，他的2只手臂向外伸着，像一棵空心的老树，成了爱唱歌的小鸟每年都来住的家。欢迎大家关注我们的公众微信号 FMT8 可乐姐姐，记得点击订阅哦。